不好意思，等一下我们就是这个局如果我们去 KTV， 那你要我们要帮他们一起去。如果旁边有一个更漂亮的女生，我叫 Ruby， 然后今年27岁，在广告业跟金融保险业工作。然后我的兴趣是看电影跟看卡通。Hello， 我叫 Claire， 也可以叫我姐姐。那我现在在金融保险业，喜欢的兴趣是运动、玩水、海上活动。欢迎来到分享频道，我是兔兔。然后今天我们要来 PPL 迷思破除啦，好不好？我们来讨论一下。来，这位在我旁边，他叫 Claire， 在我旁边是 Ruby， 我们同姓。哦，对，都姓薛，感觉很尬尬的哎。跟大家说一下，今天拍的 PPL 迷思，因为其实就觉得 D 卡上面已经很多房间的人，以及网友们对 PPL 有非常多的问题，但是都没有被得到证实，所以我们今天就想说来聊聊。那这两位呢，他们其实都有跟就是 PPL 们相处过，我们就整理了一些网友对 PPL 的迷思，然后想要来做一个逐一的讨论。第一题 ，T 麻烦请去旁边，我们对你没有兴趣，请作答。一致通过哎、欸，就是 PPL 跟 T 可以当朋友，嗯，但是如果要有达以上到恋人程度的话，我自己经历过是都没有。我的第一任是 T 耶、欸，我的第一任是 T， 其实那时候是还是学生时期，在国中的时候，其实自己根本也不晓得自己会喜欢女生还是 T 还是男生。那为什么会跟他在一起？是因为他追得很勤，而且那时候也是很没有一个正式的形式说要不要跟我在一起，我就慢慢走近了。没关系，不懂你，不懂你，对吧？探索自己的过程。那你长大之后呢？现在其实说真的，我们是当好朋友就好了。那个，如果我今天在酒吧里，然后有 T 帅的哦，您不好意思，等一下我们就是这个局，我们去 KTV， 那你要我们要不要跟我们一起去？如果旁边有一个更漂亮的女生，我会倾向跟旁边的去，懂了吗？就是这样子。你呢？来，你呢？旁边有漂亮的女生吗？对，就两个，一个是很帅的，一个是很漂亮的女生，两个人都对你。没有性的吸引力，抓重点了。好啊，观众得到解答了吧？就是很多 D 卡上面有人说，哎 ，PPL 是不是真的都对 T 没有兴趣？可以参考一下，参考，不是所有 PPL， 但可以参考。OK， 好，进入第二题哦。御姐魅力超强，来，你本身就是姐姐，合理，因为她是姐姐，我就是姐姐啊。当你还比较年纪小的时候呢，你会被姐姐吸引吗？好像也不太会，不会去定义说这是姐姐而去吸引我，通常是这个人身上有一个独特或者是一个他自己的特色魅力所在才会吸引我，并不是因为他是姐姐。那两位呢？请问姐姐的魅力在哪？小米，姐姐比较有母爱吧，缺爱小朋友，缺母爱，就很温柔，会照顾我。真的，我也超吃姐才，就他不用长得很姐，他只要行为够姐，然后我就。想被照顾，对，想被照顾，所以年下，但是他的行为很解，你 OK？ 可以。好啦，第三题 ，PPL 都有神秘的吸引力，就是你会觉得他好像一个人可以散发出一股神奇的魔力，你看不到他那个力量到底是什么。我觉得你讲的太复杂了，就是今天 PPL 那个就是异性恋的女生同时出现在面前，你就是会觉得那一个 PPL 的女生特别有魅力。一致通过，请你们两位先分享。你觉得差在哪里？细腻，不会只看表面的那种感觉。相处过后才发现他是 PPL 的时候，我前面就会大概隐约知道，因为跟他聊天的时候，你就可以感觉到他的灵魂比较深沉，灵魂跟他聊的比较多。因为我们双鱼座讲话都是这样，就是玄乎的。我觉得他们特别独立，而且做事情比较干净利落，好像比较干练的感觉。哎，没有点头，我有啊，你没有啊？所以你一开始让我觉得你很直，就我看起来好像大家都觉得我这是一个特征啊。我觉得说真的，他们比较在意对方的想法跟想思维，或者是一些动作，对这边对。那所以这些东西，这举动其实散发出来，比较让你觉得好像很神秘，或者是比较特别的地方。就是因为如果对方是 PPL 的话，他觉得你是个菜，他就会特别体贴照顾。就是稍微微放心，有放心，你就会感觉啊，好有魅力。所以这就呼应到下一题，
哎 ，PPL 超隐形，难以被发现。你是中间吗？对，我觉得一半一半。我也是一半。我觉得有一些非常的形象哦。打开交友软件就不是，正常见路人来的，你会知道说他是不是喜欢女生。比如说你看一下，你觉得他喜欢男的。这个圈子里面的女生穿着比较中性一点，头发通常不会是卷的吧？斜刘海啊，妹妹头啊，好像比较少有妹妹头吧？哎，中枪！我一定要试图要反驳一下，他超想要留我们这种刘海，然后但是他就是不是。我觉得这个是一般女生的头啊，这个也是一般，这个也是一般女生的头啊，这个也是一般女生的头啊，哪一个不是一般女生的头？不懂。穿搭比较干练，穿搭比较明显，干练，对，或者说中性，你知道，放坐姿比较大，会这样翘脚，应该就是也是翘脚，应该会就是这样做。那很明显的，你会用指甲吗？会，我不会，一定是手这样子看，不用手啊，不用手。我要经过相处，第一眼看就像他一开始讲的，就是感觉是，反而是那种比较异女长相的，我就会特别想要跟他聊天，看他是不是。我想要了解他感觉很深层的话，我就想要跟他聊聊聊，就觉得这可以掰。什么没有？掰不代表我会做这件事情。你们双鱼座是不是都很喜欢掰人？就喜欢异女。你们看到，而且他也是，他也是，他喜欢直的，然后给他掰弯的感觉。不是，no， 不是，他就是不是，我不是喜欢掰弯的感觉，而是就是喜欢异女的气质，我不知道为什么，中性一点的异女的那种感觉。来第五一题 ，PPL 总是伤害男生的心，有的话请打圈，没有的话请打叉。我有交往过第一个男朋友，然后交往快3年，然后反正大学的时候就有跟一个女生就是朝夕相处，然后她很黏我，然后反正之后就是慢慢发现那个心灵的层次跟男友不一样，然后就因为喜欢女生跟男生分手。怎么看我故事啊？真的吗？那个前男友上次还坐在这里。可是我是真的好好跟他讲，我觉得蛮诚实的，也不是不行啊。对，很诚实，这是一个对，是一个整理的过程啊。但是我觉得你跟他不一样，是你至少跟那男朋友交往3年，然后到第3年才发现自己，就遇到了。后面的第3年的时候，跟那女生越来越好，对，然后就是发现我这样子会对不起那个男生，所以我就好好的跟他说，然后他也接受的。所以你乖乖又没有伤害男生的心哦？我吗？我那不算伤害吧，其实因为男生都有一种莫名的自信感，觉得弯的女生他可以把它掰直。哦，对，其实我们也很常收到那种讯息，所以就是会说，试试看。我其实蛮早就之前就其实就已经知道男生好像不太行了。对，有试过在一起过，但发现跟男生在一起的那个痛，或者是调调，或者是。生活上的心灵层面完全都是不在同一个频道上。后来跟男生接触的时候，其实都是已经有试过很多种可能都不行的时候，就不会去在一起。怎么样？没有啊，就是因为我很凶啊。哦，他真的很凶，他其实他我底线下不好说，就是我有人跟鬼都会要踩我底线，很多都不会讲得非常的决绝，不是决绝子哦。这有一个31岁的听众，什么意思？你看。好啦，所以没有总是伤害男生心，其实就是如果搞清楚自己想要的是什么的话，就是探索的过程可能会不小心伤害到别人。在这边，我自己在这边就是跟自己我伤害过的人就是说抱歉。好，没有在一起啊？我没有，我有跟他讲过。来，知人知面不知心 ，PPL 毛手毛脚都可以直接来。这个是超大的圈哎！觉得我不喜欢哎！你知道吗？有些人就是会这样，是很多人会这样，但是我们还是会不舒服啊。应该说你们遇到的
在这个就很多 PPL 环境里面，你觉得有没有会觉得别人会就是大部分的人会这样？刚踏进这个 PPL 的圈子，确实蛮大部分人会有这样的举动。嗯，就是见面的时候哦，就亲一下，然后磨蹭这边啊，屁股抓一下，你要抓屁股吧？举例是不举例来，我最喜欢听女友，女友，因为她屁股比较丰满一点。对，她很常就是去 gay bar 之类的，就很常有人就抓她屁股。是真的很扎实的揉抓，对，有转这样子。你这个很深，有没有那种浅一点，就好像没有的摸？真的吗？对啊，像我刚刚那种，哎，摸腰就是硬要摸一下，或者很近可以吗？也是短。讲话的时候，明明就是明明就很想明明就可以跟他讲话啊，你为什么一定要在你们这里讲话？他耳朵明明在这边，你要听到那种是不是旁边在干嘛？对，就是会这样子。那你有吗？因为我可能都比较喜欢硬一点吧，所以我。那你就是会对别人做出？我没有。超喜欢他的，你可以让他在你耳边讲话吗？可我还是会下意识的，就是躲开。但会弹回去吗？就不行，就是他远一点，我还在靠过去说：“嗨，你说什么？”不要太近，但是可以比较靠近。好，你 Q 你。如果那个人我很喜欢，对，然后你就他很靠近我吗？对，你可以让他。我可以，但是他不准靠近别人。就他如果靠近别人，我就会排开，我就不要你的那种感觉。哦，你就会觉得他就是谁都要，就你就是要跟，对，你就是要试谁，可能就在钓鱼嘛，海王是不是？哇，喜欢的，我会喜欢，但是我不会让他发现我喜欢你这样子。哦，那怎么不让人家发现的？讲话。哦，我也会弹开，但会故意让你拿个东西。然后我会觉得他有点太远了，我说嗨，你说什么？可是我不会主动，虽然是真的天然的，就是听不到。我有一次看到有一个女生要穿那个裙子，然后从侧边很震惊哎。